而事实上要解决失业，那你绝对要去扩大内需，创造就业的机会。这个部会跟监建会也都有关联的，所以很多的跨部会必须要合作做解决。所以劳委会所做的一个方案，有很多各部会必须要提出来，来跟劳委会合作。往后各部会必须要提出来，来跟劳委会合作。往后各部会所的权责的事项，也需要其他的单位来负责，来配合。那么我们需要像类似这种情形，我们是一个大家庭，是一个团队，我们绝对全力去配合，这是一点我们要做的。另外有一点，跨部会我们往往说好吧，那既然是跨部会，那当然要做一个跨部会的组织。那这个跨部会的组织嘛，不是院长嘛，就是副院长嘛，就是其他的，不会，不能这样做。你全责的部分绝对要自己扛起来。所以当组织建的时候，我们组织一个跨部会。那跨部会的时候，由经建会做召集人，由这个城局主任委员来做协同召集人。也就是说，行政院这么做，必须要分层负责，每一个分层负责的部会，在你全责的部分要充分的扛起来，要充分的扛起来，而不是到最好整个国家的事情只是集中在跨部会那几个召集人。这个绝对不会把政策，不会把国家的大事处理好。所以每一个权责，你跨部会，你这个全责的部会绝对要扛起来，而不是因为跨部会你卸责任，你推卸责任了，绝对不是这个样子。所以我第二点我要求的是说，行政院所要做的这种方向啊，我们希望大家知道，以后跨部会的工作是你要扛起来，但是行政院相关的部会会呼吁其他的部会全力跟你合作，全力跟你配合，这是第二个做法。第三个做法，我们这个团队绝对要相互，大家相互照顾，不是把好的你这个决策你把它关掉，把这些棘手搭手的棘手的问题来推给行政院，不能这样做，这样做是没有把自己的权责扛起来，没有把自己的权责认为好的问题我自己已经决定了，认为棘手的国家的问题很棘手的对社会引起争议的，带行政院去决定，带院长决定，哪有这样做法？所以我很盼望每一个各部委，只有大家有行政伦理，大家有纪律，大家把权责扛起来，我想我们这个团队才会运作得好。我很真的讲，当各部会有问题，我行政院就提到位，不会让你孤单。经济部里面的合适，我院长提到位。工时，我院长负责。劳工要抗议，我来扛。但是同样，大家彼此之间的运作，绝对要有一种伦理，而不是好的你捡起来，坏人就推到行政院，没有这种事。所以我在跟所有的，因为我到行政院市场时间很短，我一刚开始有碰到这些政治冲突，有很多的一些行政伦理大家彼此尊重的做法，也许大家不是很熟悉，但是我特别提出来，我们大家要做相互努力，大家要做相互努力。所以就劳委会的部分呢，我们在这里呢，我们希望其他权责部分绝对要跟劳委会配合，同样别的部会有别的部会要做协助的话，我们全力要配合，这是一个大家庭，我们是坦诚以待，我们是相互扶持，有问题绝对得帮我的伙伴，这一点我很坚持。所以这样子同样我们大家是一个很团队的一个有纪律的啊。所以针对这个问题，我想我做几点才是，请劳委会辅导受灾失业者就业时，就辅导对象排列顺序、优先次序如下：一、负担加计的受害失业者、受灾失业者；第二，受灾失业者；第三，灾区失业者，分别列车建档，希望能够掌握具体辅导对象身份及人数，由逐渐递减的失业人数彰显政策的成效。
第二，至于临时工作津贴，虽然能够解决一些的失业生活问题，但是因并非是常态性的就业。容请劳委会调查收集灾区失业者失去的需求，远离职业训练及就业服务策略，以切实解决灾区失业的问题。我们现在进入报告室。